你那儿等着吧。好。一群废物，还说要办了赵逸晨，这下倒好，连许莲都跑了。废物！曾先生，赵警官，什么事儿啊？要劳烦您跑一趟。你看，来嘛，自有来的道理。流程已经知道了。那麻烦您，我们走一趟吧。这三个人都认识吗？都认识。第一个是陈好，跟我算了个朋友，打过交道。第二个张自来，是我外甥。第三个冯斌，我的合伙人。我们俩一起合作开的玩具公司。那看来这仨人跟您关系都不错。应该这么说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您知不知道他们仨现在分别都在哪儿？这当初不是被你们抓的吗？当初就是我外甥张自来。这几天我一直为他的事着急。冯斌呢，这两天没有联系，但是我估计呢，他应该在云南。我们在云南有一个玩具工厂，那个工厂的事儿一直他盯着。至于这个陈好，很久没联系了，具体在哪儿忙什么，我还真不知道。张子来，他的辩护律师应该把他的情况都跟您说了吧？啊，说了。说是涉嫌一起故意杀人，跟一个叫什么王少峰的律师死有关。但是我说句不好听的话，你们要把精力啊都放在张自来身上，那你们是瞎忙活。因为我的外甥我了解，他没这个胆儿，这事儿不可能是他干的。是不是他做的呀？证据说了算。他要真是清白的，我们也不可能冤枉他。您刚才说这陈好，您最近没什么联系，那咱就聊聊冯斌吧。他跟你这合作这么多年，你觉着冯斌这人怎么样？冯斌啊，